好了，给大家看看，你看我现在已经跑到了最南边的冰区的限制线了。再到这个粉色的里边，就是有浮冰和冰山了。这里就是南极大陆了。气温真是越来越低了，现在船舱内的温度大概只有3到5度左右，非常非常的冰冷。然后你看到晚上的时候，我都要把这个保温的帘子装起来。我们今天正在经过这个凯尔盖兰岛，在南大洋的孤零零的一个海岛，在这里，距离100海里左右，在南部的冰区限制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是12月17号，是我们望带强出发的第37天了。我们现在正在南部的冰区限制线，今天我正好通过了位于最南部的一个海岛凯尔盖兰岛，过了这里就是南极了。I'm passing Kerguelen. Yay!